绷不住了，一直想买的这款工具箱终于降价了。3层折叠式设计，工具可以分开分类放，找东西一目了然，拿取呢也非常方便。底部存放空间特别大，可以放一把手电钻、一把电动扳手，再来一个手电钻、斧头、锯子、扳手等大型工具。上面2层可以放包线钳、螺丝刀、劈头、测电笔、万用表、卷尺之类的小工具。加厚不锈钢质感，折叠灵活，使用寿命长，收起来也不占地方。加厚 PP 新料，坚固不易变形。上方还有分类零件和工具，怕老王还可以上把锁，还带有加厚提手，外出携带更方便。这一年太忙碌，太多的辛苦不忍倾诉。倘若有人问我幸福不幸福，我想哭。9年已经结束，就别再回顾。还没有任何的预兆，和你相遇在街角，你用那迷人微笑，成为我生命的主角。爱来的不迟也不早，一切都刚刚正好。